我给你们说一下哈，咱们这个手把焊哈，手把焊叫电焊也叫手把焊哈。你们之所以说是难焊，我跟你说哪里难焊哈，我跟你说一下哪里难焊。今天就是详细给你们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啊。一般难焊都指的是什么地方？一般是到了从往上来啊，下边是6点钟，6点钟往上来到7点、7点、8点、7、8、9，基本是这个位置啊。7点、8点、9点这个位置稍微难焊点，难焊到哪里啊？难焊的容易坠流，容易焊的过高，知道吧？这个过高和坠流是怎么产生的？其实就是跟熔池温度过高，熔池温度过高而产生的这个现象啊。首先，咱们在焊接这个管道时，肯定就使一个电流，不可能老是调节电流，你不能焊上一根焊条就调一下，焊上一根调一下，是不是？通过调节电流可以改变熔池温度啊，或者是可以降温。但是呢，咱们不可能老是调电流，那不现实，知道吧？啊，我就所说的这个位置难焊，是因为它熔池过高啊造成的坠流现象，血水，或者是不坠流的话，你的焊道容易过高啊。其实正底6点钟还是比较好焊的，正底比较好焊。这个地方什么？它是属于阳脸儿，它这个铁水一刚开始起壶的时候，它的温度低，熔池温度低，它的铁水的流动性差，它不会说是造成过高或造成其他的现象，知道吧？唯一就是什么？这个地方正底的时候会出现什么问题啊？出现这有点，你如果观察不好的话，可能会出现粘条的现象，是吧？或者会出现有点小夹扎的现象，那是属于你没有观察好。其实正底还是比较好焊的啊。咱们今天就主要给你讲这个容易坠流的地方。你看你焊的这地方，你看焊的都多高，你看吧，是不是？这已经很严重了啊！这不是过高了，这都坠流了，这已经很严重了啊！咱们焊接的过程，我就给你讲重点。焊接的过程其实就是控温的过程，控温其实主要是控制熔池温度。当你熔池温度低的时候，你可以什么慢点的走，两边多停，然后呢步伐不要太大，让它慢慢的升温。哎，当你熔池温度高的时候，咱们要什么？要通过什么？加快运壶频率，或者是什么？加大运壶的跨度，来让它降温啊。但是说呢，虽然是加大跨度了，你两边一定要多停啊，因为咱们焊条是一直在生成铁水，知道吧？它焊道上铁水从哪里来的？就从焊条上来的，焊条上喷上去的，它属于喷射出去。你只有多停了，才能把这个通过你的跨度大了以后，才能把这个地方给补起来，明白这意思吧？所以说问题都在这里，怎样让它能控温，就是最主要的是2点。通过你的运壶速度，第一，通过运壶速度哈，运壶速度。哎，当你感觉熔池温度高的时候，你可以加快运壶的频率，也叫速度哈，来让它适当的降温啊，这是一点。第二点是什么？增大跨度，跨度，增加咱们运壶的跨度，也就是说电壶往前带一下啊，带一下，让它为什么说要往前带一下？你稍微往前一带，它这个电壶是不是离熔池就远了一点了？是吧？它那个熔池温度不会持续升高，你往前一带，它是不是把热量带前面去了？但是你要多停才行，不停是不行的啊。所以说这2个方法是比较有效的，当然还有其他方法，通过运壶手法啊，还有就是什么，一般都是什么可以采用正月牙，哎，往前一带正月牙。其实它这个运壶手法也是电壶往前带了，也是这个意思啊。这是正月牙往前带，也是降温啊。咱们主要是讲的是这个容易坠流的位置，7、8、9点钟这个地方，我没有说其他地方啊。我给你所讲的全是这个位置哈啊。第二个，要么就是反月牙，反上去下来，上去下来，是不是反月牙的时候，是不是电壶也同样往前带了？往前一带脱离，短暂性的脱离熔池，看吧？这好比这是熔池的话，你往上一带下来，往上一带下来，往上带的时候，它上面有个弧度，往前带的时候，它是电弧短暂性的脱离熔池了，是不是熔池也不会持续升高？是不是？下来一定要下来，为什么要下来？
因为你电弧带出去了，你不回到原位的话，或者是容池的两边的根部的话，它这个地方它就会有缺失啊。虽然是往前带，一定要回来才行，持续性的就是这样，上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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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带着往前走，知道吧？还有一点啊也很重要，我跟你说还有一个特别重的重点啊，就是咱们电焊在正体起活的时候，刚开始试焊的时候，它的温度是低的，因为咱们的管子你在焊的时候它是凉的，它需要慢慢的升温，所以说刚开始焊的时候它温度不会升上来，知道吧？所以说下边要慢点，慢慢走，但是随着你所焊的时间的增长，时间的加长，它的温度是在逐渐升温，就像咱们烧水，你插上电以后它不可能接着100度，明白这道理吧？这个东西也是这样，它一开始的温度低，它是慢慢的持续的升温，升到一定的温度，它就会造成铁水的流动性过快。它温度高了，它是不是铁水就流动性过快啊？也是容易造成坠流的一个原因啊。也就是说往上来，你可以这样视为，在下边焊的时候可以慢点走，要学会观察容池温度。容池温度是在不断的升高的，在容池温度在不断升高的情况下，你的运弧的频率或者是速度可以慢慢的加快，但是不能一下子加快，它是逐渐的加快的哈，它是循序渐进的加快的。你不能说提速一下子就很快了，不是那样的，是根据容池温度在不断的升高的下，与它这个速度要跟这个容池温度升高要成个正比，明白吧？温度在一点点升高，你的运弧的频率在一点点的加快，加快到什么位置？加快到它的容池温度到了最高峰的时候，那时候就那个速度就可以了，就加快的速度就不需要再加快了，加快到了9点钟以上，9点以上属于什么？慢慢的变成立焊或者是平焊了，它这个地方即便是容池温度高，你慢点走也没事了，它铁水不容易往下流了，因为咱们7、8点钟这个位置属于下爬坡，它这个方位它也是容易往下流的，往后流往下流铁水，到了上面的话它铁水就不容易往下流了啊。所以说我所说的这个地方加快是从下边从6点钟到9点钟这个位置焊的时候先慢慢的加快，运弧速在不断的要观察好容池温度，不断的加快，一直到9点钟再往上可以慢慢的又开始减速了啊。所以说我说的重点就是，第一，可以通过速度来改变容池温度，来控制不让它坠流；第二，通过运弧的跨度，当然跨度大了一定也都多停哈，来降低容池温度啊；第三，就是观察着容池的温度，加快频率，也跟第一个速度有关系啊，知道吧？还有一个就是什么？再加一下就是咱们运弧手法，正热压也好，反热也好，通过这个啊，如果是容池温度高，你就别用锯齿形了啊，用正热压或者反热压都可以，这样来能有效的降低容池温度。其实还是归根结底，其实整个焊接的过程就是控温的过程啊，控温就是控制容池温度。咱们只要是与融化有关系的焊接，都是跟控制温度有关系啊，不管是手把焊、哑螺焊，是二保焊，还是其他什么下降焊，还有其他的自动焊，它这些焊接都是跟容池，都是跟温度有关系，靠融化木材，靠融化焊条，靠融化焊丝也好，来进行焊接的，这些都是在整个焊接过程就是控温。容池温度高了，要学会通过方法让它降温；容池温度低了，要通过方法让它升温，明白吧？所以说，这个电流一般调好一个电流，基本是一个适中的电流，不要乱动，是吧？你乱动，那不可能焊一根焊条动一下，焊一个焊条动一下，那是不现实啊。记住这一点就行啊，在练的过程中啊，观察好。